三零七就係即係做媽咪，我識唔介意。其實我而家呢個 age， 咁有個廿零歲嘅女係好合理嘅。嗯。只不過我係冇生啫。但係最開心我就係見翻 TVB 好多。很多以前的同事咯，即係秦王啊、劉江啊、四哥啊，哇！那些是頂爺啊，即係我訓練班，跟住或者我啱啱 TVB 出道嗰時候，跟他們一起拍戲啊，咁好耐冇見啦，即係其實係。其實挺感動的，我那天拍那場戲見到他們，即是很多片段回來跟他們一起在 TVB 喊的那時候，我都遞了個電話給梁先生跟他們聊了的爹，因為他都很久沒見他們，還有 一次過全部在那裡，即是做我老爸那些，是吧？我知道要去吃飯最久咯，是啊，拍的時候都好像最久，是啊，很開心的。喜劇難不難？很難，對於我來說我不是一個喜劇演員，但其實很好笑的，即是在戲裡面，是嗎？是很歡樂的，即是我現在知道為什麼梁生喜歡拍一些輕鬆一點的戲，因為真的是齊歡樂的，不是就演出很開心的，是啊，即是你在現場都是，是啊，那不如有沒有想過可以和偉成一起演過喜劇？就會變成悲劇的了，會打起上來會不會啊？會打起上來。誰打誰先？那應該是他打我的、他肯定問我你懂不懂的你懂不懂他嫌棄你是吧？是啊，嫌棄我啦，肯定他夠膽嫌棄你嗎？是啊，他不用說話，他的表情就是這樣，他肯定嫌棄你，我們不行的。今次我問他啲演戲嘅心得啊？唔需要啊，我好專業嘅，其實我演戲係好過佢嘅。不過你哋全部都忽略咗我啫嘛。我贊成呢度。係咪啊？我贊成。佢係唔得嘅。佢需要好長一段時間去培養，我哋一嚟就嚟啊嘛，我哋啲好即興噶嘛。